tandır çok tangın ciktinana dixsıl homar cerba kansı tandır ton bir çüci çarım bebe Sambaran dubba tamçıdındırısı Arya layıkatan hladonu jinirkede Çılvım tağdamayı kanımtan Dua kanji canım cezımpar tamçıdırkede Daki çürtonu to Qaldan sebep lamarın bu cib Daki şurup emmiyadan jügni Quetin çimburguni cibzonti Kalson tüccar ngöcübü saldı soru Konumsan dorsim garbi kırısan Pemma kara cimbanya kırına Sozırı nağını tirtuna capsa su Quaktir lama namla sol bantin Zağlan zibi gençin çoğni tan Tücci long toğnyan bim tangava Naqtuda tambar ribi tırcıgı canım Korundi çükür toğ bel hon çine ba Cemide godzire javla solvandi kipşa kimkinen dola cipsir cemide godzire yontul tuqtirim zot godxsanal honçine namki nam jurpa jigmnaglan bi javla solvandi pagban jiktina wan shig tujim chil ndwa tarangla judbi ted khonam chog dirtsida tondanal honçine nam jurpa Jigmide gelvi miyakara sorvandi Şertere gelvi tibu jevala Nantara tibi wan shikha var Sawan pamchık düngalar antolörgün Jigmide çüce wan baro sorvandi Toma vavci dekşgin ye buton Mançul manır onsum domzadaba Ştsavi lama dekşgin çüceci Ftambi nimi javla solvandi Samçık çılın kurungun girimbe mala Kınza çürkür ton bal honçine ba Ngardan olonçuda zoğbalim dilsel Virmide ngıqı wan baro solvandi Ton gider gon bivşenli ve simla po Simniderik ton jinim bir an jelir ton Ran gon bir tutsadır ni batan Harcul timnyam şodba voyon ko domme zalangun bersen çivçen Khadbtan bi gelm sana salam sadba savlami javla solvandi Şkoson tuji şenji labdo sol ton gider gon baş tok berşenji lo rikselon ki şenkim salapip Çuzda domme temtanyo batan Kanza çürkü ngoroxi Kimçuk tambar ngay cibzonca Arnyuk dihtan dü gelseme kuaqtadani Çoğmını sosoran kala çürtüne ba Tartık dorjin çansara ngomzadan Oman çücüvyaji popçana Tiqsım serji kanji ngonit Ransım çürkü ngonsım tomzada ba Savlama namla solvandi Şertara son yılna tağbatan Nahtaran zinbi semnide çolbatan Vardı godasaların o kibarı Tiqsımı deşi namji tücceyi Kindi rangide çolvara şenci lo Nam katam nyambi semçin tamçici tondu Yon tağbara zuqbi senci Que je yikir ngata damba zonjuk dorjin changa komban la ko brapsha te to brapsha wi chit zugba chimbo honchi nyeti ko ngondu tri kanzon la mi jal longtemps zimdin dernier de dernier chabrapshi bala tomra la ton vart zonton tamrin jukton don somyo bale ti tombo la ton te son ni bar zonton shabak Kamni ni bar zonton shabatenin la Tamonshi ngondro tamnang ngondro nyamlen rnguz chalg nilam poitata Samyo bali ti tombo Tamonshi ngondro de konde sonina ni ba tamnang ngondro shabag kamni yenso 顶礼大恩根本上师，祈祷大恩根本上师赐予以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有情伏没，积生整得四生五智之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衙门隆庆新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宣讲。此又分为首义、初首义、中内义、后结义分三。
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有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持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宣的第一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二。老师，大爹，多那个你把他们能够弄住了，lam tham chi chi mer do jap san ruwa thaba chin bu shen chim chog de sim ki ba gar kin de du jwa do ji san ko gom di tan kin chu sa ba mandel de ji jikcher tok chu ba ka si le chu sa to bi ki ran jilla sha yu tab ji tarb san ba la min nam jur ton tu yo ba le ti ton bo kap ji si 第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僧道之基石归一，须如最深大乘法，殊胜菩提心，精进为愿罪障，年修金刚萨埵，积之顺愿之量之共曼扎罗，顿然断除石魔之故沙尼，积累之量，自相续生起正悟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班，而今天所选的是第一。这。 다 디동보 짬주 때 람탐치지 메도 짭선 로이 틀라 짬주 위바당 짭선 로츠르당 파연당 합샤탄 바당 지바 요발리 디동보 짬주 그 위바 셰바그 갑디스 今天所宣的是诸圣道之基石皈依。那么皈依有分为皈依的分类、皈依的方法、皈依的功德和皈依的学处分4。而今天首先所宣的是皈依的分类。对啦，是去他们自己过月吧，讲着人了，讲着个过月吧，大把人比，大把。 ri tapa imbe chapsin ro tambur jilla chiwara jilla tapa tembo chiwandala karchin ri son tapandala tong tapa tong ndupi tapa tong ichi tapa sim shepa li tandi 돈 도도 이치 비타 박섬도 가르선 공도 손에는 다음 돌나 답반데 점주거 고이와 인서트 루주 탐치짐 조니 인서트 샤박도 갑디스 那么总的来说的话，能开启一切正法之门，就是要皈依。那么开启皈依之门，必须要依赖于信心，在皈依之处之相续要升起稳固的信心是非常重要的。那么信心呢，有分为净信、愚信、诚信。那么就是一切悉地，那么其来源完全取决于这个信心。因此之故，在相续升起信心是非常关要。他定的讲呢，꼼쪽 삼라 투지다 신럽 삼지 마차바 요파티 릉거 질라 죽버시발라 타파타 무기 코나 르글레네 리선 리스 因此，之故对三宝的这个大悲和加持是不可思议的。那么，此等要融入之相续，唯有取决于信心。tapatang muki rabz yona tuji da shenlab rab chinju tapatang muki mrans yona tuji da shenlab mrans chinju tapatang muki tamaz martok minna tuji da shenlab tamaz martok mjonri tendi konana thomar 做到呢，这大半的了呢，这热脸的意思。如果你居住上等的信心和恭敬心的话，那么你就得到就是上师三宝的这个上等的这个大悲加持、大悲和加持的。如果你只有中等的这个信心和恭敬心的话，只能得到中等的这个加持和大悲的。如果你只有下等的这个信心和恭敬心的话，你也只能得到这个下等的大悲和加持。因此，之故完全取决于这个信心，能得到加持和这个大悲完全取决于信心。哦呀。 Tendi kono huerna tapa yona te kumchuk
shinlibda rang jilla yuksilda huirna kidi ngun tapa chanti gammu que chisola sanjir ngu tapa jerni te chisola ramtil va pata chisolen jahanena te tarta dia top son timda son yo da sik o tin trolona konbon bin sing du jito te tarta has chola sanjir ngu tapa yodda te tapar ngut yot sartig ta has cho yibjnorula te mata mla khabdal habastart te khabdal hab chobata o tin trulana te agdan din choba terta yojiton kangrizina te tapa kerto kris 如果居住信心的话，那么这个三宝上师的加持是如何这个就是融入相续呢？比如之前所宣过的，如果居住信心的话，老佛对狗牙升起佛的信心，最后狗牙降下舍利，出现彩虹灯瑞相而成佛的。同样的，之前宣讲过，宫本本对觉悟佛像升起征服之想，那么最后就是人与人对话之间，如是而能做到，而且能最后引起这个觉悟。那么如果居住信心的话，那么这个上师三宝的加持如是都能得到。哦呀，对那个他们多呢，他们亲戚比公方是，如果的你种的，工作什级心里的进来，就可能，工作什级心里的让进来嘛就呢，他们亲戚比公方的偷看人嘛的，但工作什级公方的让个进来就可能。ते तंदो तो ये चीज़ तापा ती नंगे यहाँ की चैप्टर चैन ये चीज़ तापा तो रंग जिला ची और गोनरीस 那么总之的话，你要得到究竟佛的果位的话，必须三宝的加持要融入你的相续。如果三宝的加持没有融入你的相续的话，那么究竟佛的果位是无法得到的。那么这个三宝之心，那么就是加持呢，必须要升起净心、愚心、诚信，尤其是诚信，必须要在自己的相续要居住的。哦，也对。 तो हिंदी के ने कार्य कौन तो ताऊ तापा तो दो भी तापा ये ची भी तापा सिंधु जी कौन तो शायद था ये ची भी तापा सिंधु जी तो नाम सोच ये ची भी तापा जिला चीन री ये ची भी तापा तो चिम जी री जिन्ना था दिवो ने तरह सोंग री 因此，之故之前就宣讲了净心、愚心、诚信。那么这个诚信，那么何时在自己的相续能升起？那么接着为宣讲的。哦，也对。 다 대란티 트란삼트라 샤니인 다 다른 우체가 디 춘삼 이니 할음 다와 아니 작스 송요너레 다와 아니 작스 아니 잠즈 튼디 송다 야크 디 대바르트 춘삼 이니리스 那么这就是今天就是继续在宣讲。那么之前的话，那么就是听法没有讲法，接近有2个月的时间，就是听法没有讲法的。对，天你玩的那爱那这过着那对面这个呢，这蛮可能的，就真的也蛮以前我的去学计算的嘛的。 那么此之间呢，因为我头痛，就是到医院去，这个疫病等等情况因素之故呢，最后就是总之就是指使呢，就是没人讲成法。对的，kidi的tarta tratsan yenna的jinin，周末呢yenna的jinin，他人个群众以前我的dawa你在哈lâm送药去。 다 다와니 잠즈 렌라 테 jair que manquerait jair te yar marathon du sens te senti que rang que tati dawarni que rien là rang que li ngak yirsam je te dikpa mergi va che samme ba nga 대단히 말nga 치소소 타르 domba non chanchipsen ko domba sonwa ngirji domba samdang garwi niba don tonwa tamchit ta dorna lamarambochi ke ta tutiji lhamma
또는 돌진 치로 치대 쇼치 긴든바 탐치 진든데 랭게 톨로게 조브락소는 진행연세 那么之前给这个男众，就是出家男众也做了讲解，女众也做了讲解。那么就在2个月之间为能讲成法，原因就是到汉地去医病。那么在医病期间，自己的身于医，那么就是说，比如说就所造的10种不善业，或者无间或金无间，外彼多界内之菩萨学处，密称这4业。总之是有任何罪障和多，那么就是罪堕或罪障所知的这些罪障呢，那么在喇嘛仁波切的心智或是金刚道友十方生之前做法路忏悔，如是做了讲解。我这德因那亲南巴他们自己那他大瓦尼个人啦，群什么因呢？大瓦尼个人啦，群什么因为搞事他大瓦尼个人个亲南巴跟那国什么就设备列当牛毛啊。tam dorna duba murgi wa chetan chammi barnga dorna tedan ni warnga sosur taru domba shi sosur taru domba non chanchip sen we domba so wa ngerji domba sem la mahi pata wagme pata nyumo pe man wanki tertawa 당 가르와당 노르와당 추르와 숑츠 탐치트 친남바 탐치지오는 다르타 때런 그 값스 다블랄 냠드 좀비 값스 대 쇼치 잘와티 당치바 탐치지 임든데 친남바 지오는 템 톨로크 조브락수르 고너리스 那么同样的汝等，那么在2个月期间为能听法，那么在2个月当中的生于一所思的，就是说，那么自然就是所造的10种不善业，无间或金无间。那么同样的外彼多界内菩萨的学处，或者是迷尘的誓言，那么此等是无知烦恼和放欲，就是不净等所知所造的这些，就是迷乱。 所为的违愿或者是迷乱，那么相违的这些罪过，应该在就是说，那么上师和弟子相聚在此处的，也就在十方诸佛面前，应该发露做忏悔。哦也对，都这个俺那他蛮可能他都能就搞死人呐他这个人个离那一得什的他真把的修行点的起来我的这个等你他这个去买吧养殖等你没些个那的呢等你在外面没特个的呢他说真把的修行的直接点看看一呢的他这个真把的修行是马丁呐他这个 겐덤바가 나브자즈군 대 지금 추바즈 그 다즈닝인다즈 인디가 직자저는 아님보 잠바다 힙진즈 틴 고너리 인나먹시그 고슴 머게와한테 본연 마르 섬데 잠바다 힙진 틴나타는 틴나는다 지금 아님보 다프틴 톱그세고나타는 데스카모리 뜨다뜨 전에다그 친남바 탐치지나 다 추바지 인터넷 존티 릉그 리 이더 섬트 데르 드바 머기와 추원의 먹동다데 님보드 틴 아토마트 자즈 대단한 뛰어지리다는 다르 고너리스 那么，比如说在之前去汉地的就是2个月当中，那么自己去汉地医病期间，同样生于一，就是一正知正念，就说完全断除迷乱是很难做到的。为什么要这样做？因为自己身作善意，那么这样一个身作善意的话，应该以正知正念尽力去做的，但是说很完全圆满做到很难。同样，你们也是应该的，因为你们是一个修行者，那么应该一致也应该一致了正知正念，那么也应该一致正知正念，时时一致正知正念的。단데 추바즈 인터넷 존티 소온데 랑그 셈라 딱고는
샘달라 마트 뜨님 zonte 더 추바즈 인세고나 대 카우 추바도 대 어즈닝 추바즈리 나마토 돌나 추바즈 마리스 那么种子是一个修行者的反观自性的。如果你没有反观自性的话，那么你说你是修行者，是口中这个形象的修行者而已，而并非是实际的修行者。对추바즈 인테네 zonte第当남바 근들라 릉크 샘질라 릉크 점바다 휘진 떡다 지랑다 대 르기와 인다 머기와 인 티 짐버타오나 티 떡탑다 티 짐버타 릉크 샘데 르기우 쇼스 돈탑지다 갈치네리스 总之是一个修行者的话，时时刻刻要反观自相续，以正直之念死守之相续。那么自己所做的是法或是非法，那么时时以正直之念观察自相续是非常关要的。哦呀，这占巴的修行的天特过日子那么多，这个是占巴的修行的zaza是天马头那。这牛木把多吃些当成都记得，他这个玩占卜，他这个宁波这个天干木人呢，啥子也当过事。因此之故，正直正念必须要一致，而且就是要谨慎要一致正直正念，不然的话，就是贪嗔痴烦恼是真的是力量很大。那么如果不一致正直正念的话，很难对治。디디즈가 다 nga gumbas gna jana so gumbas gna jana so dikono tatana le tawa mon soda dige te yaraksin jadigen mon sokwan sokotun mara litsu cha talmo jer 다 어닉소 말아 지지 유다되는데 뭐만 할때디 다 삼지 못챵바 다 뭐만 추바 있는 사업 삼지는데 팀다가 더 돈반동건 사정이 자타스 比如说，知权去一个这个寺庙去朝拜一个寺庙，那么当到寺庙的时候，就是有很多僧众在念诵。那么念诵之时，那么这些僧众就是说，居住僧要，而就是说，唯一很庄严，而且睁大着眼睛在念诵。那么此时的话，那么他好像也是在念诵的。돈반동거디 타카네야르 가포즈그 와르자즈그 와르자 올로즈 쿼르탄디 티타 마라 리소 쪼쪼이 타르모자라 니그 제지유다데 니그나 올로즈은 쳇탄디 담마 뜻츠그 티타 마라 컨트롤 랜다데 테 가호 땅아 뜬리 직덩스 那么当时呢，就是说居住僧要，而且手就是说合十，睁大着眼睛在念诵。那么当时边上有一个在家人，就是说在拍照。那么当这个拍照的这个闪光一闪之时，那么当时这个出家众就非常生气的，就是奔向这个在家众。对于这样的个呢，但呢的他们。 소소이 르그네 제탈모저 마르 지금 도나든 저니 소 마르 제지 든리다다 다 템바데 마즌티 테마 뜻스코나나테 뉴모바 컨트롤고 완도 허다데 데 탄네 추바그 주간데 세군데 추바그 주간데 허다데 탄네나테 컨트롤고 완도 허 아님 부틴 맞다다데 르가포 땅아 직당 디다송에 첩사마지 하우다 ngoma te chuba sing du ti da namba kun te chi rang ran la ne te tamba de hujin de te na nim bo te ma te te ne zon te nyumo ba control sing du te ta chi nyumo ba sing du te ndima wan chimbo ndima na te chi wan zambo ze ta ndim zo na ta yenri sam 那么刚开始的时候，这个僧众在念诵，而且唯一就是手合十，睁大着眼睛在念诵。那么当这样出现一致，就是说，因为为人一直正直正念，被这个就是说烦恼诚心所思之时，那么就失去了他的唯一。那么当时我怎么想的呢？是啊，一个这个修行者应该是时时一直正直正念的，不然的话，这个当烦恼所缚的时候，那么自然就失去了出家众的这个唯一，因为这个烦
烦恼，那么烦恼的这个是很黏腻，那么它的力量是很强大的，就说不依止正知正念的话，很容易被烦恼所缚的。对，会等着这个呢，这个出发是因人呢，他提到南巴跟的人个sem这个的啦呢，的年步的天天，看真把的修行的天天，看的比的牛木把个忘的，他都是的木盒那人呢，真把的修行天机的改迁的人。因此，只顾在座的都是修行的，那么时时要依止正知正念。如果你时时去依止正知正念的话，那么被烦恼所缚就是很不容易被烦恼所缚的。哦呀，对你讲呢，这我这个你大你个人啦，今年把啦他去学这个呢，去他去我去学没去的，他就人个sem的啦，就家里他。तालुक से गुनुरे चे सेमला तालुक से जारे खाबदारे नमीन नफशा कंदुनरे तांदी दवा अनिग्रहला खाबदारे मापसे de तुरीती के यहाँ चिन्नंबा चारे चारे यहाँ सेमला तामतब दे चे न्यूमो बागवान तो खोर कौन सा थामार वाजता छापर में नडा तुम डाउन नते रिंजो न चिहिंजो ना उसे का शख्वाई शुची那么自然在2个月当中为人讲法，所讲法自己也不会讲法。总之，那么讲解当中就如何去反观自性，如何去收复自性，在讲解。也就在这2个月当中，有没有就是说没有依止正知正念，有很多就是相违的。那么此呢，就是在此，那么应该做发露忏悔环境，那么应该就说对治理事，应该如实去做的。哦呀，对，他们那19个。但나는 저는 춘출라 로니 춘출라 티나 시르크 티나바 다 제리크 로마 탐치 다 지금 차례지 ರಂಗ 심라 다 히나 지 뉴모바 도착가 완도 호르키요타 밋 지르당 완도 호르키요타 밋 ختمونگا جرک وانت خورکیوتا میت نیمو با توخسم تونگا وانت خورکیوتا میت رانرنگ نیمبو تینی خینندا رنگارتا ماندران دارتا کهونه ته چو دبلو دبتان چو باگی سانی یوج تاچی چو دبکیونه 다로그 지자서 우리가 삼다지 리스고. 那么总的来说的2年当中的话，那么跟之前的2年相比的话，那么现今的你们能反观自心，那么比如说自相续的这个贪嗔痴或3毒5毒升起以后对峙，总之是说之前的2年和今年相比的话，那么举如你们就是能反观自心，也能如理如法，这修法的法相也比今年比以前更加就是好转，有所好转。对。这才是也搞的，他大龙的那这牛木板多吃，热当都没阿接，但呢牛木板但呢买个上菜子进来的呢，吃上菜的呢，他牛木板啦，人不得吃个就定吞呢，定着要跟你，他对呀个是。那么总之就是贪嗔痴3毒5毒。那么有些说是你完全断除是无法断除的，但是有些就是能对治，那么就是能做到对治，那么这一点非常好。俺最近那个牛木把多吃些当上特别还低小的呢。人不咱们定吞嘛，人不咱们牛木把这样的，人不咱们定那个三把用的嘛的。那么之前的话，你们对这个贪嗔痴3毒5毒说舍弃是根本不要说，连对峙都无法对峙的。那么不光是说对峙，当生气之时要说对峙，我要去对峙这种意念，你们的相续都没有的。但刚才呢，他这个牛木板都吃些当都木。对牛木把多花几样这个，他这个上马头呢，但的那对人不是定的，但的这个上吃头是大个三这个3把，吃那把这个就是你干了有个对呀个是。而现今的话，就是当贪嗔痴或3毒5毒，那么生起之时，那么舍弃完全舍弃无法做到，但是我要对治这种娱乐，我是要对治的这种娱乐，在你们的相续是有的，这一点也是非常好的。哦呀，对。当地那个牛木板多吃当，热当都木
都什个能够达到千南巴个他这个他日化着是个人。达到刚日子呢，千南巴杰里克罗马他们去的帕奇瓦的热当当，很多年的他很清晰。那么这个就是烦恼贪嗔痴当中，那么就比较粗大的。那么此就是三毒当中，那么就是汉族弟子来做的话，最粗大的也就是说诚心和这个愚痴，那么这个就是比较重。他心里人格单比去的这笔干是去的，今南巴个空着当热当当呢对，很多你个人不得点头过是。那么以后你们在修法当中，也就是说对这个就是说升起这个诚心或者是愚痴的这个烦恼，那么这种升起这是应该去对治的。对，点的人不得点头过，点能够他这个恰里的，他这个马屁吧个，他对冷漠，很多个忘得他那个就那些个人得到的这个恰里要跟呢，他南巴他们自己日子一代的去的他人个牛毛吧个。他人不到呢，点他们是就go那马多呢，他当然得到他为的因让我是那说呢，都有这个去着这什么呢没去很多个往的那个呢的去的门子吧他里边的当钱的样的的他这个日过那些个人得到的呢，就你切些。那么有些那么比如说就是无知或者是愚痴所缚，那么自然就是无法对治此烦恼。那么此长期这样继续这个埋怨或放纵的话，那么自然你此人生或者说时间就会浪费的。因此知故，那么此等众应该去对治你的相续的这种愚痴。也对，但的都么个人不啦他土巴当、三巴当、公巴是个人。第土巴多么个人不啦？他这个土巴个黑当、三比黑当、公比黑人个人来这个人是。那么对治这种愚痴，必须要做到闻思修去做的。那么同样的，要对治这个愚痴，必须要你的相续要升起这个闻慧、思慧和这个修慧，在自己的相续要升起的。也对，这到过呢，但是说的人这个到你啦，去做马屁的人呢，他这个他都咱们到你个。差不多那都咱们啦，当然用地主是接高呢的，天南巴拉是那样子。那么以上就属于是2个月之间这为讲法，也就是替代2个月的概要性的做前言做了讲解的。对，他呢的我大波人不起选克选克。जीवन ला चोबा चोईती नमीन जीबे जिजिना तास्ता ता मंजावी सेमजे वो लकी थोवी तोबा शिग जिल्लाची ती से फर्गन गाला सर्जी न्यूसन थोवी तापा तंबू चीवा इनपे地说吧，终于地也能送吧，也能送。那么接着是书中的普贤上师言教。那么从前大波仁波切临行时问摩拉日巴尊者：“那么尊者，我什么时候可以收眷属呢？”尊者告诉他说：“一旦你与现在截然不同，相续中升起了现见信心的正悟，并且将老夫看着正佛，当萌生这样坚定信心之时，你便可以收眷属。”也对。的刚才是呢的一起比大巴是个人呢，一起的大巴但的чем знёно на те зенерезина на томо маем баг арнил стопатан一起比大巴стибарни ти нямт当那些一起比大巴当
tia tmo mai bagni stopagni xitru xila xitru xikona tirta xinri son ta xitsilta ona ta ndana tara son reson 那么词为合一呢，就是说词就是讲解到了诚信。那么诚信如何升起？那么诚信就是说现见信心的证悟，或者是升起这个是见地的诚信。那么此两者是同时体现的，此为诚信。同样的就是说。鉴定的这个诚信或者是信心的证悟，那么这个是互相补助般的，如何升起这个诚信的，此处选讲的是这法。对，너 진짜 손들이지나 오늘 딱보름 침좀 그때 집진지 라 초바종의 띠 남인 시비스 초바종 그르다 흠마든 드위 띠 남인 시베는 다 흠마드 종의 띠스 다 주식나 따따다 문자의 셈지 뭐 학긴 통위 다 셈지 뭐 학긴 통화생도 지게르지나 아니르지 똑바 다 질라치 바세 고누르 아니르지 똑바치 바탄 손데터 아니르지 똑바치 바탄 팀출로는 아니르지 똑바 tmo main ba ga ne lu ji tok ba chib jim ba ta rang ji la chi kaps te ti se te pargin khon na te la ma la serji ngu sun tong ta pa tambo zo na ti ta so ji wa so ne lu ji tok ba ji la chi wa ta na serji ngu tong ga ta pa yi chi bi ta pa ta ji la chi wa ti ni te ti nim te chi wa ne ti ta so te na te drsha lhma de chong Tieno son a tarde res, tirtavelana, ta yichi bitaba sing dugita teresi. 那么塔巴仁波切在临行之时就问梅拉热巴尊者：“我什么时候可以就是扶持弟子或者摄受眷属呢？”那么尊者就回答说：“一旦你与现在截然不同，相续升起了现前信心之证悟，信心之证悟就是证悟实相。那么这个证悟实相在你的相续升起之时，那么此时将老虎看为正福升起。”就是说，萌生就在相续萌生升起这个鉴定的诚信的，也就是证悟实相和这个把这个上师视为征服和这个诚信鉴定的信心是同时升起的。那么此时的时候，你就可以摄受眷属的。哦呀，这到了他一起比大把生意对么子的，卡森也会人就卡知道，卡森今年欧元的那样，什么子台湾什么子。뇽 튼주 다 니치각 디다소가 콩르그 금다나 시송 카르츠 리다 캐니버리 금다나 송디 콩르그 금다나 송디 거는 다콩 나타 만잔즈그 지 셈라 다 잽바 세군레 나타 만다는 그 셈라 잽바 건 물고는 그 랑진 흑그 노와 일다 랑그 셈마니가다 위르미르식 모타오는데 지 누그네스 데 버타서 디르캅스 콩그 노와 건허 탐 지금부터 라마 코나 마르톡 자가서는 잔즈크 노아즈 콩 딴네는데 카르지 메케서 디 다소 타오는 랑그 타르틴 나위 이르트 자즈 탁스 탐치 타오는 라미 송즈 코나 마르톡 자가서는 잔즈코는 데 마르톡 바가 자즈 콩그 데 나름 타오는 데 탁지 메케서 디 다소는 데 콩그 셈트 라미 노안즈식 셈세군레 티 힙식 셈트 라미 노아타는 지송디코는 그 셈드타는 라미 툭세지든데르세지자는데 이와서 딴니 메니즈고는 다 나르타 만다니즈고는 데 주트 마히니즈고는 그
셈 세고나는 똑바지 공거 길라 기타 송 딤다 송个是。那么持久成咒是诚信。举个例子来说的话，有一个这个男众，就是出家众生病而圆寂了。那么就是前天去见他。那么当见他之时，那么就是他的相续呢，见到他就是见到上师之时，那么自然就是他与以前不一样的相续，就是说无需要观察，自然就是说，那么心心相融，就是说，那么就是心心相融，与以前不一样的无需要观察，自然而然就相融。那么此时的显现呢，就是唯有上师。那么此时听到的声音，唯有上师的法音。那么此时就是他的心那个上师的意，就是说无法言喻的，就是如是而相融，就是如是能做到了。哦耶，得到了，我的马上是个那sem个我的空个那的我的马上是个sem的我的那的空个通特他说的顿住啊东比一个是。那么当时他就呈报，就是说与以前不一样的，就是能见到心之实相、心之本面，如是而做了正报。哦呀，对，他说呢空个他会呢也请得到了你有比刚是适当适应呢，他们这根本到呢的。拉米主要的拉米南巴是马头这个是空安的大把merti sa tallo isa za dan thamar ko nawa za khong ko simtalan char chen te monton de thamch de serji ngus mar to jaga sa khong ko tan ne te monton tundu ta son de nga tong bitin de yegsi。那么此时呢，就是说他所见的外境呢，就称为是上师的幻化，就是唯有信心根本生不起，就是邪见。如是就是说他所见到都是上师的幻化，如是就是说生起信心，就是无法不生起信心，他能达到如是的境界。哦呀，他得到的人生的nga tong bitin de de哦呀，当你可给的是，我他记得人是，他得到了呢他。zupa chimbu ko na te thmo maim ba ko na te hangtong ge tawan de stokba ta ta noa te jinkma kharda de noa lami rolwar te khar sing du ji de teri dili gjan ta jinkam sing du ji khaga zo na te tan ne na te jorji yo na mari ni tan dir tang cho mag ko ne na te takbin nawa kharda de na wogmun ke sang ngon ten thong sing du ji de ta ten ne ni chur gar ga chu chu chia tu chia do de de tu ji ni yin. 那么当时如是呈报以后，我就回答非常好，就是这样。大圆满不共之见解，就是现间，就是说现间就是刹土，或者现间是上师的诱物。那么此来是不共的。那么你在临终之前已经见到就是殊胜的实相刹土了，那么你应该欢喜当中就去迎接这个死亡的。哦呀。对，你看个呢，都是会得到的，别人个高兴那得到呢，你得到真正屋里什么都送新的人过呢，得到真正人是几个人呢？得那了人家他们这话心情我那个通啊，多把的一来几第高兴呢的拉玛拉sergi runtung个大把sergi runtung个大把的呢，sergi日呢这是嘛的。第两人的sergi性的第两人的George门一节，过呢，同济民的伢呢，他到个多巴的接送的跟sergi运动个大巴里那马ton，那么sergi yenri是木巴心他等于差不多要个是。那么此事为什么这样讲解？因为此就是说现实实际的例子跟此处所宣的是相同的，也就此处所宣的，一旦与你现在截然不同，相续众生及现见信心之真物，并将老夫看作是正佛，那么就是能现量见到正佛，并非说上师是佛口中说的不一样，而现量就是如是能见到佛，因此之故跟此处的公案是相似的。哦，也对，但的所有巴达的。di langtong ke ta tokba te tomo maim ba ke ta thonlam arab de gawa ke ta tokba jilla chipsi ke ta jit ke re jina na sergi ngumtong ke tapa de rixo
다 뜻다 그랬어. 那么不共之见解圣观，或者是说这个见道，或者是那么第一就是悉地，就是除地除悉地。那么此种就是说正悟师上师为佛的这个信心就要相续要升起，上师为佛的这个梦生坚定的信心，指方便就是最殊胜的方便，就是此坚定的信心。也对。但这大把的有国际高呢，他精神是个人，这大把这。当于大把当多比大把一起比大把什么？第那个那样个加不讲呢？一起比大把是没有等于说的他们买吧，可你那个就是多把的，人个进来，这他们买的算是的意思。那么具足信心的理由就是这样的。那么信心就是尽心、于信和诚信，尤其这个信心、诚信，那么在自己的相续要升起，不然的话，不共的见解圣观你是无法证悟的。也对。第二，拉玛当。और कौन चुक तुझे ता शिल्ल राजिल अंजू पाना मुकी ता तपा खुना ला रग लेती रंगों जो जिल हक्सिला हुमासी के चन्ने वुते जो शिल्ल ही जेता जिबे वो लोपो मुकी ही जेता सोआ तेस्तर तपा ता मुकी थमो मायम बासिक रंगोने ये तो चीखी जो लोग जंत मंजर बासिंग जिन因此，知故上师三宝的大悲心和加持融入之相续，唯一依靠恭敬和信心的。从前，阿德夏尊者的一个弟子知夫尊者的名字教我，给我加持家长。尊者说：“坏弟子，恭敬一点吧。”可见，只有以坚定不移的不共信心和恭敬心，才能开启皈依之门。所以，信心对每个人来说都是不可缺少的条件。也对。这大把的木吉他们买把西过呢，一起去就落山的门儿把西呢，加上如有公鸡把它们引别，没得他们是引的意思。因此，知故就是说，坚定不移的这个信心和恭敬心，就是说才能开启皈依之门的。所以说，信心对每个人来说都是不可缺少的。也对。这大把的咱们讲究的啦，用共同个观念为呢，什么都要个些。那么居住如此的信心皈依呢，根据动机又分为不同的这个三种呢。他这人个全什么的这样觉得就这咱们这个等个就这样去跟个艰难把个他这个讲。去谈起几能把上几把个去几个就是的干的呢，讲住去讲住个个就是的大把的，他第大把的啦，当于大把当，多比大把当，一起比大把，那把什么个？第那个当到一起比大把什么个那个，第多比大把的，一起比大把的，人个进来，现在的干钱的。人个进来，但是大把是有几的，当然大把的，多比大把的，一起比大把的，人个进来对的，当到一起比大把什么的，人个进来呢，他这个呢意思。那么今天的法就讲到此。那么之前所宣的就是皈依，也就是说，你步入内道佛教，在开启这个佛法之门的话，唯有皈依；而开启皈依之门的，唯有信心。那么信心呢，又分为尽心、于信和诚信。尤其我们的相续要升起于信和诚信。那么你要反观自相续，你的相续是升起的尽心还是于信和诚信呢？那么总之要在你的相续要升起信心的。大把是没得你说的，当年的工作个他讲这个个。जित मेनरे ने जमजु को गोरा सत्ता मेनरे ने ती तापा द रंग जिल्ला ते ची गोनरे से 如果你没有信心的话，无法开启皈依之门，也无法步入皈依之门的。因此，知故这个信心必须要在你的相续升起，要以方便让它升起。呀，那这个마히트 님존테 다 짬죽 짬숨 좀 비르김니까 돈바잠즈 다 지금 영탁 바즈 랭카냐는 말이스 如果此等不懂的话，就是哪怕就是说皈依这个皈依居士的这个皈依戒居士，那么就是真正的这个皈依居士，你都无法成为的。天地达达
지 파르치와다 그 다지 토트는다는 가소소 지 ngurig다는 과 잠주고 돈바주 전적지 잠주고 돈바주 전적지세 뜬주지는 약 잠주고 돈바리 전적지세 제는 약다는 야야야 세카이다는데 지 잠주즈가 지쿠르잠데 집들이 랑섬리 카이다 다초 꼼초가 서로와토와 잠조 통도다는 초 꼼초가 잘때 선내리지 뜻삼즈 마스터고 자가선 무마타 선니타 담바세 군레지 잠조 돈바 집심바즈 테 돈바 집심바즈 오는 테 징고나 단더타고 거는 tombo 잠주건 선니세 군레 더 잠조도는 지 짐바존은 테 마히트니 존테 테 카르카르존은 잡슴도세구나 다치 하라 즈닌다즈 리나마르토는 예즈 다 용탁 바존은 잠주고 돈바치 짐바존 조 삼진다 메크타나 담 도르나 지 단들이다데 жив급샤구나는 티 자이셴나 마르토고 자가존은 티 란사즈가는 디디즈가 하르콥 다즌 초다만 초그 고아즈 로나말롱 티 타파즈 티야 마르티기니 다르타 жив급샤비요 샤크요 비카즈 친남바탐치기 жив급 뉴나 티 히미히지 타나 만치세 那么就是现今的很多，就是说，就是遇见的时候就要就是行持一个皈依戒，或者见到我的时候行持一个皈依戒。那么我也是这样子，只能就是说思皈依，就是念诵几遍以后，让他就是服诵以后就是哦，你已经皈依佛门了，那只能这样做。那么这样的话，那么在很多人在什么是皈依，皈依的依据根本就无法了解，这样的话无法成为是真正的皈依的，这是一种道貌之相。那么这种真正的皈依居住如理如法的皈依呢，必须要就是要长时间的1个月左右的讲解以后才能知道依据。那么这样皈依的话，那么才是真正的实际的真正亲近的皈依。因此，之故现今呢，在这详细讲解当中，希望大众如理去铭记于心。哦耶，大点点个去的点。대타버기 자반 딤촌니 티숨 집석 비르기자 탐지 gelva tipchiji kursumyon takirgoni rngwatamolum chirtaun zaba tevjin daqi jayon songo war jownyam bigoni rjin demel hansi dana waraj sunum de tamji zba ni de toni ni be janama pamji jiga nanchi walwa chubai Tribune solid to Oh